tender chokchur tongun jiktinana abdiks lumar jirba konsutak tender tombi chuji chanbi ba zambrando ba tamchid darasaki arial hayka donla dono jinarkade tulun tagdamay kanam ta duwa kanji janam chizum par tamchidir kadda dag churtono to قلدن سايب لامارن بوشي دق شور بامير دام جيغني كواتن تشمبورغوني جيزونتي كوسون تجين هجو سالد سول كمزون دورس مغارو كرسا بما كرا جيمبني خنا سوزر نم تيرتون جابساسو كاختر بلاما نملا سولواندي زاملان زبيديان جوجن چغنيتا توجي لونش تغنيان بين تنغاوا نقشد تنبربري بيتر جوجن كورندي چوكر تغبيل هونچن با چمدو گزر جابلا سولواندي كيبشا كنچن دولا جيب سيختر چمدو گزر يونچل تخترن زود گدخسل هونچن نامكين نالم جربا جيمدالا بي جابلا سولواندي پغبان جیختن وام شگتگ جین چل دروا ترلا جد بیت خونن چغ جلس توندن لونچن نام جروا جیمد جلوی نیکر سولوان دی شتر جلوی تیبو جوالا ناتر تبی وام شگ کاوار سوام خام چغ دنگلا رون چلرمی جیمد چوجی وام برو سولوان دی توما وابجي ديسغني بوتون مانچل مانور ngonsmndom zadpa sai lama dixsg chujiji tambi nimi javla solwandi samchg chun korum onjerim bemala kanumza churkur tombal honchne ba ngardan lonchud zobal endriletsel wirmidin aqwa boro solwandi tonjidir gombi shenla semla po Simni derek ton jimbi rangelar ton rangombi chotse dernier batan kharchur dimnyam shoba voyon ko domir zela on barab shan chibukan khadub tambi jalmsan salm zadba sav la mi javla solvandi arkoson tukjib shinji lamdo sol ton jider gombar to barab shinji lo Arksel norki jenkaman salape chuzadog don mitam tanyog bat kamza chirki ngorosi kho chimchog tambar ngaye jibzon jan arnyuk di tamju jaltsava kwaqtadani chogmana sosoran kala churtana ba tartugog dorjin chansarangom zadan dada woman chujivyanji popchana Tixum serji kanji ngo nid ransum chirkung sum tom zadapa Sav lama namla solvandi Shirtarazon yelna tagbatan Nashtaran zimbi semnida tulvatan Vardu vodxal rongo kibar Tixum dexig namji tugji Chindi ranjida tulvara shenji lo Namkatam nyambi simchin tamchi ji tonto yontak brazuk bisenji kovje yihi ngatan damba chamtak durjin chenchin bu komor kitsin danilla tobrafsha te tobrafsha vichit zukba chimbo lonchi nyetik ngondu chi kanzon lam jal longtemps zimdin danit dernier chabrafshi bala Tomara Allah ton varta jonton tamaran jukton ta samyo bali ti tombo laton to sonya ni ba jonton shabak kamniyin ani ba jonton shabatin la tammo shi ngonro tamnan ngonro nyamlen arngurji chalq ni lampo yutta samyo bali ti tombo tombo tin la tanjur ni brakawa tan semartaq batan kuri ni mita li jimdi ta tharipan khirnin tamba ta tugyo bali ti tombo tanjur ni brakawa tan semartaq ba أغنيت شد الزنة تعنى تيرنك كابسنا كوري نيرمي شبك كمينس
礼但根本上是，祈祷但根本上是赐予一心相融之价值。愿尽虚空之极有情父母，寄生真的四生无知者金刚持的果位。为此，大圆满隆清心地潜心引导文，普现上师言教与潜心备忘录相结合而作宣讲。此又分为手义、论义，皆义分三。手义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论义。论义又分为共同外前行、不共内前行、修之正行之之分，接近往生法分三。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一。第一又分为下慢难得、寿命无常、能回国患。业之因果、解脱利益和意志丧失分六，而下慢难得和寿命无常已宣讲完毕。今天所宣的是第三，能回国患。선바 코르 니미게 튼달라去年比年次다 단들니 버까와던 치와 마스터 버까스 공론도 검색그런 바탕 치들 시안들이 데스타르트 데랑그 값은 去年比年次个공론도 검색그런 바탕 치들而今天所宣的轮回国患引导，同样分为文法的方式和所宣之法之次第。文法的方式呢，跟之前的下满难得和寿命无常所宣时的动机和行为是相似的。那么今天文法只是同样的，就是动机和行为。我颠倒而如你去听闻今天的法呢？다 니바 같이 추 코르 둥알라 시르 둥알 코르 둥알 시르 삼바탄 리투크 둥알 소수 셰파 니요 발레나 티tombo 시르 코르 둥알 시르 삼바다 손니 니바 리투크 둥알 소수르트 셰파 까미연스而今天的所宣之法，那么就是所谓是轮回过患。那么此同样分为总的思维轮回的痛苦，或分别思维六道过之的痛苦分二。而第一个总的思维轮回之痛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分别思维六道过之的痛苦。哦耶，第二啦，脱离心当，俺送心个，俺送心当脱离心个，等个些把有把嘞。那么此又分为就是三道和就是说三恶道，也就是所宣的就是三道的痛苦、三恶道的痛苦，而今天所宣的是三恶道的痛苦。哦呀，当俺送什个等个些把那个同步俺送个你了吧当。يطغى غنيت صوننا تعترن كابسنا نانسون كغنيخ سنبا تنروغ دنگل لا سنبا عندي كابسريس 那么三恶道的痛苦，那么三恶道宣讲三恶道的痛苦之时，地狱和恶鬼的痛苦已宣讲完毕。而今天所宣的是第三，也就是说思维这个旁生的痛苦。哦呀，当。俺送个你什么敦住lang先拿你把当看图吧俺送个先拿你把当看图吧你要个是。那么就是说，三恶道的痛苦当中的第三个就是旁生的痛苦。那么旁生的痛苦同样分为是善居之旁生和这个就是说害居之旁生和善居之旁生分为两种。我的，先拿大体能够同步，先拿那把蹲住个蹲了的先的意思。那么此中所宣的主要，此中所宣的就首先所宣的是害居旁生的痛苦。哦呀，对，当的。东部那太阳出清部那伢当七真当东当软瓦当不真拉苏巴抢个张马人的这个有把了
drill tang chitun la so ba chiwa rarab la lan mong po wart chi ba tang chongwa dirchen tang kapzi ta wart yut jang song 那么，此海居旁生呢，在一望无际的大海中，那么就是鱼、鲸、螺、鱼、虾等，就像这个酒槽一样密密麻麻的。那么，其中的这个长蛇或者是鲸鱼等大动物的身量可以围绕须弥山就是数周的。那么，小的水生动物则如同围城或者是针尖一般大。哦，也对了。총총 남 기름mit shit 총총 ki chinbor nam talmar mbuha sa chokchak chewa riri ye lila chongwa temi tsang chani zis zawa shepatan lanvar nima mancharbi gnis jibe rang yanlag dan yanlag将更是把怎么样门通玩很的动了吧，人的意思。 那么这些海生的这个海居的这个旁生动物也是弱肉强食的。那么大的呢就吞噬小的，小的呢就是直接刺入大的这个身体而食食它们的。每一个庞大的动物身上都有成群的小寒生在主卧居住，并以其为食。有的这个就是说生在这个暗无天日的这个岛屿之上的话，连自己屈身的这个肢体也是无法看见，如是般的就是承受着格外的痛苦的。 哦，也对道理。当的他们觉得，俺送个你把炖煮个，先拿你把个炖煮啦，的三年，第到个炖煮个炖个啦三年，人个路上，第到个炖煮个你第二年他们都。 如是般即思维，就是说这个旁生的海居旁生，如是般即思维他们的痛苦，那么就是以此而修心，那么从中脱离的这样一种出离心，在自己的相续能不能升起，如是而去修心的。他先拿你把。 tunru don par chiwa don ta jam so ne de yon ke tunru tham chi la shen na ni ba ke tunru sin ris 那么海居旁生，那么海居旁生几乎都就是就是居住在这个海中，那么此就称之为是海居旁生的。哦，也对。当的ta jam so ne ta ni yon ke tunru tham chi ke dungal de listin ramandra dungal jamandra tamchit tachi ni chikshad murgu chirnaba tamchik onana hindu jitresi 那么就是海中居住的这些旁生，他们的所依生是种种的不同，他们遭受的痛苦也是种种的不同。那么此等我也无需要给你们讲解，因为对这个海居的这个旁生，你们是非常明了的。tarta ngacha voksa chala jamso nang yon kon ta chirni chigang rignyon mari ngaga ni cheo jiji de rignyon mari timda chirni ke zhtan chimnin li chimzin 티 탐치고는 등을 침진 티 탐치게 세set 침진 네 희는 말이 이게는 안들 요너리 손다다 라마남바 탐치게 손요 바타르 마토 치르니 응원슴다가 리스텐다 등을 마오징이 지가 된 통용의 말이 如是般的，因为在藏地也没有大海，因此之故，那么就是海居的这些旁生的这个是出所神相，或者是他的痛苦和他的受量。那么此等的话，自然其实也没见过之故，也还是不是很明了。那么此等知道的是说，主师会上神们所著述的，就是说海居旁生的他的这个出所，或者他的神相，或者他的痛苦，或者他的受量，是如是般的。除此之外，是不是很明了的？因为没见过的。
Chinamba Jericho Lomatamchi Parchiva Jamsuk Kana Unit Jamsuta Tagani Sana Unit the Chernik Ringdamanda Liston Chims Yen the Dungal Chims Yut Chits Chims Yen Parchiva Konan the Gonri the Amatsan is Kochaka Tarta Nyantilnana Yenan the Chernik Timda Nyantil Tundrioka Tim Stasa Yakana the Tamchin and Tinambak Chernik List Chernik on the Dungal Chernik sits Tamchik and Boto on the Chikshu Hia the Tamchit on the Tinambak that Para Chernis the Yanjis Gandhi Manjod the Tamchik or Dungal the Rungato the land. Rangatertauga Dungal to Nyona, Ta Dungal to Zukata Mazuk. They tamchition at their Dungal to Nyor Gozin the Jika to the Yak. Je Tarta Murgiva and the Tavacon and the leaves on the corner, Jetela to the rim. Tatirtauga Jet Runkajilla Tarta Yokata Mek. 真正的路上过的日子。 那么在座的这个汉族弟子当中，那么大多数尤其是居住在海边的，那么没有居住在海边，跟海边是很相近的。因此之故就是海中这个动物的旁生的动物的，那么它们的是种类是很多的。它们的比如说索医生或者声相，或者说这个处所或者声相、痛苦、受尿是很明了的。如果就是说不明了，当然就是现今因为电视当中播的也很多，因此见到他们就是处所或者说他们声相、痛苦。 受量以后也是很明了的。那么如是明了之后，其实并不应该就放在外面，他们在遭受着痛苦，而此等痛苦哪如相续？如是，那么如是在痛苦的时候，那么自己能不能忍受这样痛苦？那么这样子遭受痛苦的因是什么？是不善业所造成的。那么这种因在自己的相续有没有？如是而去反复的思维而如是去修行的。这他们知道的，Tundruk Sena Nipak Tundruk Dungal Telanan Tundru Datanan Lo Jean Goneris 因此，知故如是般就是海居动物，如是般而去就是他们的这种痛苦，如是思维而去修自己的心的。哦，也对。那说把他的那Jamsu Chimbu Nant Nyata Chustin Tonta Rava Mistun La Soba Tamchiton Chang Rema Vintonata Jamsu Chimbo Ti Netanana Mara Gan the Yun Terta Yun Racing. 那么此处也如是所宣，在一望无际的大海之中的这个鱼、鲸、螺、鱼或者虾等，就像这个酒糟一样密密麻麻的，那么就整个大海就布满着这些这个旁生的。大体他们这个呢，的知道，讲说呢的有那个呢知道，讲说呢的有那个呢，大其实拉苏巴。탐지고 있는데 리스틴 치와 탐지고 리리그 리저보 르르라 스티 섬리 데 코르탐고 있는 다 팀고 있는데 리스틴 침보요네 요 리스 同样只是大海当中，就是比如说长蛇或者金鱼，那么这些大的动物，它们的身量是非常大的，可以绕许女三周的。那么在这个大海当中，同样的，所以身有如是之大的这个旁生的。对的，大重重的呢，得真的卡子咱们这玩的。 同样的，小的呢，就是小的这个水生或者水生动物呢，则有这个围城或者针尖般的这种小的动物或者小的胖生，人人在海中是居住的。哦，也对。
다티 탐치고는 회나 다르다가 지르다 치춘 다냐 뜻탐치 치와 탐치 교는데 총총 탐치 떠는다 들이다되는데 말아 총총 탐치 떠는데 가능한 다다 물고다되는데 총총 탐치 떠는 말아 손손 카 들이다되는데 niet 조지 뜻다고 거는데 신리식同样的大的这些就是长舌或者金鱼或者大的这些鱼，那么就是海生动物。那么它们就是说吞噬，就是说，比如小的鱼或者小的海参，无需要浇食，而且活生生的乳食还吞噬的。我也得到个对，种种他们这个全部能他们的不看zawa新的说的的，种种他们这个。大生个伢的吃准秋，这的当中呢，秋他们这个呢的力的呢，他厂家，种种他们这个厂家的，这个伢些个力啦，这个呢吃准些个力啦，种种个的structure，他那个板不是个呢，定热制。다 동적 추적 범적 거는데 디 체체가 오는 리드 토드나 성자는 맞는 거는데 리드 자다다 다 지금 자지가 고치 누사가 고치 다리지 총총 탐지거는 치아 탐지가 리드 지다다 리 르문을 제바기 여기 되는데 부 하라 후다데 사스톤르다나 다로는 티르공 리가는데 흐트는 말이 다티 흐마트되었는데 티르 둥을때 마우즈데 체체 탐지그 데타선 그 리더는 나사 그 마우즈티 하란 리더이디고는 리세 잠소이나 마로 체크하는데 제르조지는데 팀다 다는 팀출은 대 냐송라 쳇튼 탐지 치아 탐지 말아 총 리들라나 총총 탐지 거는 참자지데 되 나사 마즈티 대 말아 잠소는 된 리로지디 타소티 잠소서 리시 툭다데 다서 제가 지 잠소 그 칼라는 칠럽 근직바용 리시지는데 뜻탐지 떠는 다 팀자는 스톡성 파는 게 옛날에 소지 든리온 리시 那么同样的，这小的这个就是居住于海中的这个小的这个就是水生动物。那么同样，它们就是以这个食就是大的，那么就是它们比如说在大的长舌或者金鱼身上就是猪窝。那么同样就是以直径刺入它们身中如是而食食它们，也就是说以竹方，也就是以大的这个动物来替代身体来替代。同样食的动物食的这个食物也是以大的这个就是身体而是以食来替代，如是而着食的。那么这大的动物身上，那么自然就是百千万的小生动物，那么居住在此身上，不光是居住在此上，而且就是说它们食用的食物也是如是。如是之故，那么就是前后左右就是有百千上万的如是小含生动物，着实大的之故，那么这个大的就无法砍人，无法砍人以后就在水中翻腾，翻腾以后最后大坏都会成血海的。不光是这样，也有成千上万的前后左右如是着实之故，那么它是无法死去，因为黏腻之故无法死去，如是之故无法砍人，如是的痛苦之后，它就在海中会翻腾的。翻腾之故，比如说现今在这个海边的有海啸等等的这种就是危惧，那么自然就是因此而生，就是因此而起的如是在宣讲的。我也对不对？다 뜻은 뜻인 데서고는 치와 탐지 그 리절 보르를 나오는 뒤섬리 잠을 뛰는 팀들 대 루로다는 치선의 거는 대 릉그 루로 릉그 인도 먹어도 따뜻
人子啥子子人呢？记得，人子人呢记得的，让讲呢，里头呢啥的，得到讲呢样，懂了，娘呢，听着，有那认识。同样的大的，比如说长死或者金鱼，它的身量有多大了？可以去绕须弥山3周。因此，这个身体太庞大以后，不知道自己使自己的身体认为是别人所做事的，如是之故，自己去做事自己的身体，如是仍然感受着如是的痛苦的。得到当地吃春家他们这个呢，年轻我他们这个都说个，江苏跟的那的呢，他看到的。对，人都同意的，看到的，做这场像啊，他们这个看得到那的厂家对的，因为我个玩的厂家做这忙个厂家对的个那玩子，的，其实他们这个呢，看的真的个呢，他做这个的，家当成本的嘛啦。松开的热端的，这到个dun儿的有那意思。同样的，这些大的这个就是水生动物，那么就是长时间就扎着嘴在这个水中的。那么此时呢，很多小的含生动物，那么水生动物的话，就是很多百千万的，就在这个口中就是建筑它的窝，就是它所住的这个居住的窝。如是做以后，那么最后就它闭上嘴的时候，那么自然就是很多小生的就是含生动物，那么自然比活生生的这个腾噬的痛苦，遭受着如是的痛苦的。也对，他这个他这个江苏呢，当然他们吃的那的，你们吃的那是基本上人个眼了，就跟咱们西北咱们同的，然后得到个那的很多东了吧，因的是。同样的，就是在这些岛屿之间，因为太阳无法照射之故，那么这些寒生就是自己的躯体，就是生殖躯质，那么躯身的话都无法干净的，如是仍然遭受着如是的痛苦的。对他们这个东了人生，很没别，说那个你他们去啦莫的东了门台。没必要，你是得到几万人的人送。那么作为旁生的话，几乎都是呆头呆脑、愚为无知而根本不懂得趋势的道理，终日就处在这个无边际的痛苦之中的。也对。他现在你把个做这个，他这个敦促个东了得到了的人个路上，让得到烟巴个路着的，他得到个人得到东了的牛拿，的东了的族个他没族。他得到个那东了的牛子个觉得更个人家。Nyumu va, khtumu ke gune, li mergi va, chusana ke tin number member kan drive, darta tundu ko listin tata lonson, lanson. Ta tundu tata lenze ke onate, li mergi va, di nyumu pa ke kenne, nyumu pa khtumu ke kenne lan dada, li mergi va, reng tang jiwan kurwa tokma mi ba ne, chimzu drubyo te tarta rang jiwan ndi tang li mergi was chimzu dra tarta ka kapsan na te li mergi was chindu drug yak te tamchila njopai shekhwai terta wala merjisam shin merjisam ji tamchai dirta wala chiyobi semchin tandro tamchita onan rang ko na te phama imberta ona lobja te tamchik dungal ta chanduk samba ko goni te ngwai monmi da te tundushi lobja gon ris。那么同样的，比如说以海生动物的痛苦如是而修心的，那么如是的痛苦，自己在遭受如是的痛苦的话，你能不能忍受？而就是如是痛苦的因是什么？因仍然是就是烦恼，就是烦恼愚痴所做的这种10种不善业所造的遗书果报而承受如是的痛苦。那么此种因在无始以来你造过多少？不说无始以来，你今生当中做过多少？如果有，那么自然应该升起灰心
就是回心而去做忏悔的。不光是这样，以后应该有决心而立下誓言。不光是这样，就是说对海中之如是遭受的痛苦时候，就是他们是父母，那么让他们就从这个就是痛苦中脱离，那么应该做回向和发愿，如是而去修行的。哦呀，他得到了的路上，用路上就得了得到的，就是这样这公司的。다 짝금 이다데 다 뜻다고 그 등을라 등을 임버때 ngok이다데 인종고 삼바리 jellasti on diga semar nam togtawn tartan jazoon mara rakho gopo timandra yen marini hara chig nam togtawn chijazoon ngonda chum ti chi nam togtan chujitawn jenyon daz son diga tita chola tiyon semgor nam togndi bag jim so ma windam mabsijinda tarta ti sem kurko ngotanana ti jang musumda da nyamberdan jokon res 如是而去修心，如是而去修心的。那么修心如是而思维，那么思维此就称之为观察修的。观察修如是去观察修，能认识如是的痛苦。那么如是的痛苦在你的相续认识以后会升起出离心的。如是在你的相续升起出离心的话，那么自然你的妄念不会像以前一样的炽盛，此时的妄念也无法升起。那么此时就应该安住，也就是不应接，就是不遂过去的妄念，不应接未来的妄念。如是而在心之本面之中而去安住，如是就称之为安住修的。哦耶，这样顺的比个呢，他得到个敦住，像那里把个敦住个dungal的啦，路上呢，得到个像那里把个敦住个dungal的他们去打他们用个呢，敦住他们去到呢，他那。지마로 타르바시고 라마 찐찐 타르바시고 라마 꼼짝 선본 찐찐 다 뜻다 뜻다 그 세나네 바가 tundu 그 리타르타 라 메크타는 그 질라 tundu 거는 리스텐 렌지 거는 저 뇽모 바트무는 약 머기와는 좀 약네 들다고 그 뜨무다는 잘제든 들다고 그 머기와다는 때 ट्रार्जे रंग को न लो चुसन रोजी तान लामा चेकम चिन से द सोंदवी द मोलम तंदरी यों लामा द थु ट्रे द ते जोकुम को ngो的中国的日子那么接着就要祈祷，那么祈祷只是同样的海居的这些旁生如是在痛苦，愿他们脱离痛苦，得到佛的果位。那么此人要大悲上师你的加持，那么祈求你的加持，让他们远离痛苦，得到就是究竟的这个就是安乐，究竟佛果，如是而祈祷。不光是这样，自己的相续仍然就是说堕到旁生的因时居住，如是以后不被这样种恶逆所缚的，仍然大悲上师祈请加持，以后自己的相续就是不要生起这种愚智的这个恶孽，不要生起如是猛烈的祈祷，以后上师与自性无二当中继续在安住的。也对，这共大就共大。손 devta lojan de tamchiton tan siknen gan yojite de tarta uchega arnietik de japan de shachtul risik 那么如是般的就是观察修、安住修、祈祷，那么修行，那么此等在一座当中居住而去修行，那么此是属于是凝谛这个传承修行之法规的。哦呀，对，他呢看图为敦住啥的。没人呐，有把那么讲，人么的，过去就dungal困难了，说把人送。那么接着就是善居旁生，善居旁生尽管生在人间或者是天境，但他们都是在感受着这个是愚昧或者被遗失的这样的遭受着如是的痛苦的。哦呀。알레 솔라 카르당고 노바당 시신지 차름바바 른장 뜨무바다 둑습당 둑소 옆에 냠타바 등주리스 同样的，比如说龙王常常遭受着大鹏鸟的这个威胁和讲念着这个就是热鲨鱼的这个危害的，而且就是说鱼之呆笨、心狠手辣，是毒气冲天等等，那么就是非常可怜的。对，他前边的每日的炖煮，米到的马上也热的，拉苏巴那么能几这个那话可难来说，这看干咋样？我没
ba mapi jenta zawa la zaja ngumba ta chân la so ba zhang chi shige ta shigen bok so ba son shi so bi lingen ba kona start so de terta ko nati ardungala ba ka rangi chen yimpertana yo lo jong gonaris 那么尤其我们可以清楚地看见，就是人间的旁生中，无有主人就是饲养的这个野兽，等就是时时刻刻都处于是万分恐惧的这个心态之中的，即使吃一口食物也不得安稳的。那么经常面临着互相的这个贪食，遭受着猎人的扑杀或者被猛兽吞噬等等的这种现象。那么同样，比如说这个妖鹰做是这个鸟雀这个吃这个小虫，已充分的表明了这些旁生本身就是无时无刻不在互相残杀的这种恶劣当中的，应该认识他们都是痛苦之自心，如是般而去这个思维而修行的。我对，他我们都能说的，下边的没那有比敦住，米。 Dagda zonata, mazon, garata, las bate, tamchella, some chance yena, dance jamna, loz jona, the gister cone, gister cone, the conala shupa, marton, gister main is gonna z cup guns and the tachi hara. Master Manjina, same day that the woman Zajik Rawan as a main Terta and Dorna Tarta Milna, Dr. Zoma, Tom Chicon, Z. Comkazana, Vagmapi, Gentana, Terta Za Terta Gon and the Dungal to Yoneris. 那么同样，尤其在人间的，比如说有主的或者没有主人的这种，那么同样他们不管是就是说时时都在恐惧之中的，时时都被恐惧所缚的，哪怕是吃一口食物的时候，都是被恐惧所缚的，就是说没有恐惧和安稳的一口食物都没有的，如是时常都在如是的恐惧之中。哦，也对，切瓦他们去重他们这个切瓦。 第一种在的西兰的中兰宁卡镇的中兰吉巴镇中兰的诺巴达的现在的那的扎线德达讲的的dunga了可能嘛多对吧？该这样子没记得罗用过那是。 如是般去修行的，比如说大的动物吃小的动物，小的动物就在吃再小的动物，如是被这个种种被这个左视的，就是先前会恐惧、精壮万分的这样恐惧之中，仍然是痛苦的自信，唯然没有超越痛苦之自信，如是般而去修行，思维而修行的。哦呀，他第二个呢，热拉尼比真正热的。 탐치도는 다 웅음바고는 서바도는 식 소바라 소바 좀 메바즈든지 요너리스 同样，比如说在山上的这些动物，也遭受被这个猎人所这个扑杀的，这是说恐惧之中而如是的。同样的，这互相之间就是如是而着实的，仍然是在痛苦之中的。我也对，会真就开始的差个西山的。 시그 mboksan terta lam sonna qirna shag mboksan shig mboksan reta shig yang kirkona san ta chainere chala terta vandurna chakonere kach zamzona te dongwa mita denna te njikchak tagda kona te joner ta shig mboksan rene mbotam chitona te kach zamz dongwa mita den njikchak tagda kona te dungarta nyodadate tartak mbutamchi jone yang mbu chiaga chongasad de tendrida de nete kach zamz dia minzi de dungar konala shokunte la lo jong gonris 同样的，比如说鸟鹰会捉这个鸟雀的，鸟雀会吃小
小虫的。那么这个鸟雀会吃小虫，但是鸟雀被妖鹰所这个是啄食之故，那么自然鸟雀仍然是在时时的在恐惧和这样子痛苦之中、恐惧之中。同样的，鸟雀虽然吃小虫，小虫就是害怕被这个鸟雀所食，仍然是如实在空气中。它们之间的同样在鸟虫、小虫的话，虫的话，大虫会食小虫，如是般时时就在这样一种万分恐惧之中的。那么它们的刹那间的安稳，那么自然是没有，仍然是在如实的痛苦之中，应该如实而思维去修行的。식소비 랭암바 코나라 따가따가는데 쇼고는 거는 뜻다 등을도 용고는 레스 如是就是说福相作事，唯有恶孽，如是就是遭受着痛苦的，如是而去思维而修行的。예. 다 쪽저가 던져서 유츠 탐치다 나는데 등을 코나 말도 저가서 디와즈가 요는 쪽저 던져서 식도 요는 말이지. 那么这些旁生，那么旁生唯有痛苦而安乐，居住安乐是没有的。对不对？或者这个是达到这个五个啥子呢？东卡上不是个对么那个日子有的，不是那个日子睡觉的对不对？对，呀啦，我忙过呀啦，对，家里用个对他说，这个可以开的，可以个开始接单的，但嘛，都是个是。짝다든 큰 리리다데 응얼마던 야름 자랑은 사홍조 던진조터 데 사홍 찬단 때니 말아 유자데 크가이게 데 던리데 진짜 지금 직gad던 잠탑삼디그네 대음로 카지리데 지금 얼음다 팀다스 그 자가는 로 카지리데 데 잔도 카이데 데 던리 득던 팀다인데 ambe stok chong yin nan na te rang ka na te stok la nyin ka yu ti tham chikam bo ta na te marchak na se khejam man jin dungala marchak na dungal min se mo ma stok stok za na chig ta yin na chig ta te yu ta na maris te tham chila lo jong gon ris 同样，比如说在藏地，这个就是春季之时有一个小虫，就是说它身上长着毛，它是这个扒在这个就是草叶之上。当听见布谷鸟的叫声之时，它恐惧之下，马上会这个说叶子这个说这个草叶之上掉下来，掉在地上，掉在地上以后就会装死，那么装在这里一动不动会装死。当就是这个声音没有的时候，马上就是飞快的，就是会爬死，就是说抢在一个就是说就是草丛之中如是。那么同样的就是说不光是小虫，这些动物的话没有一个不害怕畏惧的，没有一个不害怕痛苦的，如是他们仍然是如是，而就是害怕畏惧，害怕痛苦，害怕遭受痛苦的，应该如是般而去修行的。对，但到这个下西办不着着听着，咱们那时候年轻人那东西有的人呢。때 탐진나나 때 뜨다는 당마 등을 찬스 직적 찬스 등을 딱딱서 그 마스터고 자가서는 때 대화 찬스 그 찍신 찍대 뭐마 뜻어서 때 쪽쪽 던져 그 등을 때하는 때 로장상 뭐마 안된다서 때 레다요는 레스 如是般的，比如说你们可以去这个观察，就是说，比如说电视当中所放的这些，就是说鸟类的或动物类的这些，就是电视可以详细的观察的话，真的他们是时时的处在恐惧和痛苦之中，就是唯一的安乐都没有的。如果如是去看的话，真的都可以成为你修行的这样一种非常就是说这样一种对境。这谈起到呢，希望我个力。lingan ba rang lig ti number member go ti khwernan rang kana ti tok chok tan ro de kana china na te san zan ta na yo ji de ne ata chin de wen de kana china na sa sa de zan de khen de 마스터 저기서 미지 치르그리고 삼다 있는데는 근데 탐직금보다는 기왕 온거 리기 때문에 진리지 那么此等是何因呢？此等就是前世的你所知，你不管是投生的何知，自然就是有杀害你的，有吞噬你的。那么有些会想，为什么这些旁生生到何处都会有这个杀害他们或者说啄食他们的？因为此等都是因为前世的你所知如是而造成的。你们知道这个，但是。야라
자치간데 상한데 짐베데 사차텔라 아브라모 요사 yenjizri 아브라모 요사 아브라모 요사 텔라는데 아브라 텔라 요사 텔라요 아브라 산의 그 팀 샤드 몬스 요지지 yenjizri 아브라 산의 그 샤드 몬스 요지 아브라 미사텐 투그 팀 샤드 몬스 텐투 요지지 마르 티 샤드 그 카지트 아브라 따다가 yenjizri 아브라 따다가 티 아브라 탐치콘 다 샤드 톤디콘 मन शादा न ती जान को शादा इन आवरा कोंदुने तामन ती जान को शादा थोन ता समदि का आवरा तमा तस को ट्रे दते रोसा कलनो युदते न टाहोन की तरह ते जीदे तेंजु ते निंजी मेके शादा का आवरा तगदग से दते तेंजु दते योजिरे त तमचितो न खक लीरन के तेंजु रेस 那么同样，比如说石区，那么石区县这个地方就有很多土苏的。那么吃土苏居住的地方，只是自然就是有食土苏的这一种鸟，没有土苏的地方根本就没有这种鸟。那么这个鸟，那么自然是这个土苏的这个鸟和其他的鸟，这个是土苏是很容易辨别。当这个就是石，这个就是土苏，这个鸟飞到空中的话，那么马上就会躲避，恐惧之中马上是会躲避。那么此等为何就是有土苏的地方有这个鸟了？因为这个就是念力的显现所致，念力所致如是的。tertawa ke toksa tandro zi yentene zonte tamchi kumbo do na te dungal chance marto jixtra chance marto tokla ninka chance marto na te jixtra tagda ka waza marto ja jixtra mene ze ga ngoma ta karma kon jixtra mene ze na karma kon ta na te tamozi da dugji ke te deva ze ngoma toksa tandro la mene risi 如是般的反思动物的话，那么自然他们都在时时都在恐惧之中，时时都在痛苦之中，时时都在这个险情很危险的这样一种状面之中。那么就是哪怕是刹那间的1分钟的就是安乐，是他们都是没有的，如是都在处在如是的状况之中的。第么子的大大你个呀的可多呢，没可得个的，我嘛的第没可得他们去的，人。 chen tam chit te jixter tagdag zke won ta marto jeges ta zama kamkan zatsi don te demos da tipozi de zama zatsi zon te won mek mara te chezke sa tu gum sa tikne ya ti yona ti ngona ti jata 아스탕아티 영 지자리자 팀마다 인직적다다 그 등가르가 왔다티 요지들이 뜻뜻전에다 그 샤프심밤 다 따라오는 시 감간자치다는 때 야양 착각자우제 때데는데 아 쪽라닌 카타는데 terta운들 나치고 삽전을 삼지고 삼반 직적다다 요늘이다 다른 뜻을 몰라데데 장거는데 아 삽 조진는데 팀다 리나 짝짝 캅 삽 조진는데 때다고 거는데 등어들 삼지 못 잡아 뭐마 요지들이 同样的，比如说，就说上次我家的这个房间，就是房梁之上有这个鸽子。那么这个鸽子同样是不管是白天或是晚上，同样的处在这样一种恐惧当中。因为白天，比如说去吃一个这个食物，做一个食物，吃一个食物之时，那么同样都会东攀西攀，左攀右攀，仍然是在恐惧之中，跟这个相似。其他的鸟类也是如是在恐惧之中，就是哪怕就是吃食物的时候，这个安稳都是没有的，时常被恐惧所缚。不光是这样，恐惧所缚，恐惧当中仍然遭受到被他人所杀害的如是的痛苦的。哦，对，他dorna는 세체 거는 때 어르다 총총 거는 다 밤도 struktur 다 참모즈가 하는데 말아 아니 그 머리가 연 탐지 거는 때 심라 지스터다 등을 따다 마스터 자가서는데 지스터가 맨날 등을 맨에서 연 마르스 那同样是大的动物，小的寒生或者小虫，那么是哪怕是眼睛看不见的这种小虫或小的动物的话，自然它们都是被恐惧或者是痛苦所缚的，没有恐惧没有痛苦所缚的几乎没有的。다선 그 어차가 힉세지요 다른 알로소잖아 힉세지 되죠 나가 뭔가 총디 타서 들이 힉덥지요 힉덥는 생각이
대 희드 희그 사토디 다소 곤지잖아 희그 자송디건 대 희자가 그 희느리 코자오 삼진데 뭐마 희느리 코자오 그네 코사디 삼진 희 희자가 리시 대 자토디 다소 마라 셔 타라 곤지 그 타라 마란 지데 잔도 지는데 대 맞는 거는 대 마라 신 정마리리 그 항자 손대는 자사 깔는데 텐드 자다들 몸이 희그지 나는 흐지도는 팀은 시르코는 어둥가르잖아 팀지 대 시르콘 어때 지스터스 팀지 요늘이네 다스터 쳤던도 가다가나 어둥가르 마스터 대와요는 지가요는 말이 됐다 로저 고느리스 同样的，比如说狮子，那么狮子就是人身上长的这个狮子。小的时候，我的身上，上次我的身上长过这种狮子。小的时候，那么这个狮子会这些咬这个人的时候很痒。那么这样自然就早的时候，自然这个狮子自然也知道就是害怕死亡，它就会躲避，或者在躲避在这个就是穿的衣服的毛中，哪怕是微妙的、微细的这个毫毛当，就是能躲避吧，如是还躲避的。不光是这样，总之是一介动物的话，自然就是它害怕恐惧，害怕死亡，没有害怕，没有不怕死亡，不怕恐惧的，是没有的。应该如是般而去思维，而去修行的。对，当把那说把那么心情跌倒的那儿讲，说比他俩去吧，而家的你等国际的民达拉说，我们把对面差的做拉过吧。看起人个里来，这边热到热到，不把拉说比切的说，他们个切的，没得个切的，娘是说吧，切完的日把拉说比切的，让我就说吧的，不把切的到时这么的，我说吧。拉切的拉瓦的，啥的吃的切的，见着拉说吧，人个理解让你就说比日几般，很多人的懂了吧？因为这些。那么，同样的就是说，猎人们精通这个伤害、残杀这些众生的技巧。比如说，有些如说的这个仙金，或者是杀亡菇，或者是射火箭等等。那么瞬间的话，便可以使他们这个失去这个丧命的。那么有些胖生因为自己身上长的有这个角毛皮等而遭杀害的。例如，比如说人们为了珍珠而采集海贝的，为了这个象牙香菇而这个猎杀这个大象的，为了这个兽皮而就是说猎杀这个老虎、豹子或者水獭或者是说狐狸等等，为了麝香而就是说菩萨这个样子，为了获取这个血肉而杀害这个野牛或者野马等等。那么这些动物自己的身体反而成为送命的因，因此这个是痛苦是非常这个是说极致的。哦呀，对面的这的，我嘛对面的因他们的的，我把他们这个呢，马拉日到真正登入他们这的呢，所以拉新开那里个，你是这样呢，得了，对的那个呢新开那里。대 탐지고는 나대 낙산전 던조 rătăq 탐지도는 나대 라브리 도는 대 쉬거도나 rătăq 찬지스 라브리는 나대 다 치와다 라다 쉬다 와과다 하다 rba 탐지그 돈도는 대 몽어서 뭔가 탐지그 rătăq 사고요 세담리스 那么真的是这样的，因为这个猎人的话，一生当中就在狩猎。那么这个狩猎的就是狩这些动物，那么就是山上的动物，或者是这个技巧也是很居住。因此之故，也是为了他们的就是身上的这个毛角皮或者骨等等，而就是如是而菩萨动物的。这东周来说，那人个理，人个关系那人个说个的活的的。人跟关系呢，人个dungar nyonze，人个切起那个我啷我去个那打打个切了说把他们去挖所以那个，人跟切起那人个说个的活，人跟切起那的人个，的打打个那下当说当的。挖花拉说把得到自己的这么他们这个呢，人个挖花个那人个说的，人个dungar nyonze，但是打就那人很多dungar吧，因那这些。那么同样这些动物，比如身上长的这个角，那么角就成为是它生命之主，也就是一次角而让自己遭受的痛苦。同样大象的话，这个象牙或香菇，那么自然成为它的生命之主，是失去生命之主。同样的一次而让自己遭受痛苦。不光是这样，其他的动物也是同样自己成为自己的生命的主，就是失去生命的主。那么自然就是也是一次而遭受的痛苦之因的。
dimda tungarwa yenre tata nganchu lamaram buchiga sonter shawa te na ta rati yenre shawa da kharati kharat mar man ke yen na jon ke on na te kharat zonti ke kharat mat ba konchim bolon tin dikne ta mumba ratqdan tamchi ke kha sagdan kha tamchi ke on te kungwa ji da ji de na khu sa zi de jonre te kungwa ji da ne rat de mumba tamchi ke alon samda de khu san ne samda de mumma kha tamchi ra ya ji thon de tonka sang yen na temzge ta ra ji thon de kha tamchi de yarak tenne le mofoda tenne yar len de kungwa njo mod mar kogai de ta de zamazan de kheneri chimantona kheneri ta yar len ne zazamod yar len de chinan ton mod de kha tamchi don na kogai tundu yin rong ko bar don tundu ja de jo dan ta kha tamchi mar 친구 tamchi kawa ga 친구 tamchi don na de wakwa tamchi ta de or ma rit timda mo rijigo ta na de sonje timda yin ta na de lamaram bu chi tundu son ta ngome chok chok tamchi ga tim hi nying mo ma zo na hi na de dungar ta nying mo ma zo na de dungar ta na semda nyon tham na de 同样的，喇嘛仁波切大恩在讲过如是的，就是炉子，炉子就会长炉蓉、炉角的。那么炉角自然就是说，这个炉角是对这个人是一种药，那么这个是一种药，就是珍贵的药。之故自然就是人们就会收捏这个炉子的。那么炉子就知道，就是当这个或者说春季和长这个炉角的时候，他就知道，因为他身上长的有炉角，炉角有的话，自然人就会扑杀他的。他知道会死亡，如是之故，他是在春季的时候长炉角的时候，他是不敢站起来吃早，不敢站起来去饮水的，因此之故就跪在地上爬行的。如是之故，也很多炉子就是有些就是为10到15或者不敢站起来，或者为得到这个是饮水而如是死亡也是有的。同样的，就是如是他们不敢站起来而爬行之故，那么自然他们最后就是跪的膝盖，膝盖都磨成皮，就把皮磨破而破，就是说出血的这种状况仍然是有的。同样，这些动物都是害怕死亡的，他们也知道就是死亡是痛苦的，而害怕死亡，就如是而做了宣讲。这到现在呢的ta orda tamchi to no ma dungar nyo ta nanga musi gunuri ta lo chaka jonga ni he ta so te an nga cha uchaga wo ka sa cha da par chi wa ta ne te rata lawa ta khawa ta ta chi ge zi ta stem da ta tamchi te ma wo ka sa cha da rata tamchi te momba tamchi ge sak dan ke parchi rata tamchi da ni ke rigje min varta timza varta satane ta rata tamchi ga ni ke rigje na mar tanne ne te nis ke riksat na yong mo poda san sak dan ke na timda ngoma yenta ne ri te tshing ka so lama namba tamchi ke te ji chok chok tundro la non si je killing rata madda ji killing ka jugda ta par chiwando na te lamar mochi kwatin chang te killing ka jugda ta wo kandi zungkagmao z par chiwata na ta ji rata dan te yon mar yang gi chapra chawn na te di arak yaching yar marak on ta ka nyen de tamchi te na di thom tak sa chen rata dan te yon mar the main ko na ta khawa inna chimo na goa inna chimo lawa inna chimo wa chum la so ba tam chi don te chimo de son de ta sam nya mar chag na tim yon re ne tin de tam chi don na te ta ratak tam chi la ngoma ta terta ko na te diwa de to yo jite te lama na ba tam chi ko na te kwating de tun yin re mine ta ma yin be na ta ratak tam chi de la ngoma ar dungal yo tu jano chu chu de tun yin re si
那么，比如说在以前在藏地的话，15年或20年以前的话，那么自然在藏地是很多这个是动物，就是鹭子、獐子，或者是老虎、豹子，或者是水獭等等很多动物的。但是虽然多以后，自然就是很多人们就是狩猎以后，那么这之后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很难见到，几乎就是无法见到，就收成这样，就狩猎就收成这样，几乎无法见到。那么见到的话，他们会就是很怕人类，会躲得远远的很远的地方。几乎现今是无法见到。之后的话，那么自然就是很多上师们或者是堪布们、活佛们的讲解以后，要求尤其是喇嘛仁波切大安则如是要求人们，就是说如是禁止狩猎，如是之故。现今的话，比如在长田地区几个县城是没有狩猎的，之故现今的话，这些动物会是也是越来越多的。同样的，这些动物也是同样就是是非常害怕自己会死亡，跟人类是一样的。对们这다들다라 대 로정거는 랑 인지거는 디키드자다 대탐칠라다 अर्니지지 거는 거나 대탐칠 अर्니지지 대탐칠 다 등을 대탐칠 탐도 걸로 얻지 뜻지 거는 리스크 总之的话，也就是把这些动物，就是如是般他们的痛苦，如是而思维修心，也就是说，把自己当着他们而遭受痛苦，如是而去修心，也就是要对他们，就是说如是而修心而生起，对他们而生起悲悯之心。有没有生起呢？应该如是般而去修心而生起悲悯之心的。哦呀，他这人就是这样子。今天的法就讲到此。Sunam de tamchil zigba ni de tomni ni bi janam pamchi jiga nanchi valve chuba chubin chole joa julvare go Oh